洛阳南郊依水两岸，这里是龙门，是千年前举国之力营造的皇家石窟，是古人雕凿了1400余年的大型许愿池，2345个大小窟龛承载了1000信众的质朴心愿。这里也是龙门，造像残损，枯堪凋敝。 龙门石窟啊，历经1500多年，渗漏水的病害啊，包括我们这个魏延体的崩塌呀，还有雕刻品表面的风化呀，这些自然因素，它都会破坏到这些造像。与时间带来的消逝相比，人为破坏给石窟带来的损伤更为严重。总共调查了破坏严重的重点动物96个，已发现被盗走佛及菩萨等主像2063尊，毁坏其他各类像1063尊。这件天王头像诞生于盛唐，与垂眼低眸的佛像不同，天王皱眉瞪目，眼球鼓出，颇有托塔李的风采。2005年，这件天王头像由国家文物局征集回国，然而19年过去。 他所归属的身体究竟在哪座窟龛，一直未有定论。这个一看，它就是后期粘接的石块，对，应该是被盗凿的时候了，这块有大量石块脱落。这块是切断，就不知道到时候在残迹上还会不会有找到跟它相连。天王头像归来之初，龙门石窟研究院有专家根据造像特征推测，它很可能是归属火顶洞的造像。 但由于当时的技术限制以及残迹的风化缺损，始终未能成功拼合。那个高是35个，宽是19，基本上5厘米以外的都不用考虑了。它左边那个相户还完整保留，但是咱这个天王头像咱也有相户，所以基本上是可以排除了。 尺寸不对，残存不对，断面不对，在排查了数个洞窟之后，研究人员认为最有可能的依然是火顶洞。然而火顶洞没有留下一张历史照片，洞内两尊天王像又都身首分离，究竟会是哪一尊呢？来比一下吧，这个明显这个左侧面是不对的。 你看它这个悬空很多，基本上找不到贴合的点。稍微比一下那个。好的。这个有戏啊，这个的几率现在是最高的。这个都贴合上了。对，最好的两个点儿就是一个是最上面发髻，一个是最下面右肩那个肩线。这个肩线。对对对，相互边缘那一块。嗯。你看。哇，你看那个放到上面，它都不会掉下来啊。 文物的数字化复原通常分为信息采集和数字复位两个步骤。为了万无一失地为天王头像找到真正的原身，研究人员采集了火顶洞左侧天王的躯干残迹信息，开始进行数字复位。经过计算机的数字模拟，天王头像与火顶洞残缺已久的神像在三维软件上实现了重逢。96%嘛，大概基本上已经算是很高啊。 用这个就是计算的这种结果运算上去。针对我们龙门流散文物的一个原位精确配准的一个软件，就是让头的数据去找身子的数据，只要它的那个两方面的数据的贴合率、重合率在 90% 以上，我们认为就是它的这个原位就没问题。这样的话就解决了一个我为什么是我的问题。在文物修复领域。 遵守的是最小干预原则，造像的修复并非将残损的头像安装回原位那么简单。石像头像的重量动辄数百斤，粘接还原不仅存在安全隐患，还可能进一步破坏石窟。数字复原方式是这些头像回归本体的最佳途径。